一次来到神的殿中，我们要来赞美他、敬拜他。圣经上说：“来吧，让我们一起来登耶和华的山，奔雅各神的殿。主必将他的道教训我们也要行他的路，因为训诲必出于喜爱，耶和华的言语必出于耶路撒冷。”好的，让我们起立，让我们跟左右你的朋友来问候说：“主是你的喜乐泉源。” 我们
的使者到我们这里来，他必使父亲的心转向儿女，儿女的心转向父亲。主啊，是的，求你将我们的心回转来归向你。主啊，我们要再一次来到你的宝座前，来寻求你。主啊，愿你赦免我，再一次来更新我们，浇灌我们，主啊，让这世代的为主来发光。上
效法这个世界。只要心意更新的变化，叫我们查验何为神的善良、纯全和喜悦的旨意。主帮助我们，让我们与你亲近的时候，主你要开启我们的心眼，向我们的心来说话。主啊，你的爱吸引我们，就要快跑跟随我们。我亲近你，使我心变化更新，我只在主里，你恩典永留，在你慈爱里，我心中一切
主，我们知道，当我们同心在你面前敬拜、祷告你的时候，主，你的宝座要升在我们当中。主，你告诉我们说，你必睁眼看，侧耳听。我们奉主你的屈请，主啊，你要决定祷告，主啊，是的，你在这里要被高举。我们同行在你面前，以祷告寻求你面。我们转离所有的恶行，定义单单跟随你。主
神啊，你告诉我们说，当趁耶和华可寻找的时候寻找他，相近的时候求告他。主啊，是的，现在正是悦纳的时候。主啊，我们聚集同心聚集来到你的面前。主啊，我们要来求告你的名。主啊，我们要来向你献上感谢，献上敬拜。主啊，谢谢你赐下那宝贵的救恩在我们当中。主啊，使我们可以紧紧的抓住你。主啊，我们知道你是主啊又真又活的神。主啊，你的应许永不改变。主啊，是的，我们也再一次为我们国家来祷告。主啊，我们从你的总统政府官员，主啊，到每一个平民百姓，主啊，每一个人都需要你的救恩。主啊，每一个人都要回转来归向你。主啊，是当你呼求你名的时候，主，我们知道你能够在这地来做工。主啊，你能够来翻转我们的属灵的空气。主啊，你来怜悯我们，医治我们，赦免我们。主啊，愿这地主啊再一次主啊被你来洁净。主啊，愿你的名在这地被高举。主啊，我们谢谢你，愿全地的百姓都来称颂你的名。主啊，谢谢你，愿让我们今天早晨的敬拜，主啊，我们将感谢祷告奉靠耶稣的名求，阿门。弟兄姐妹，请坐。平安，感谢神哦。今天是领圣餐的主日，愿神亲自的恩待我们，看顾我们，让我们能够经历神的同在。好不好？在这个时候，我们就请服侍同工出列，领圣餐的同工。领圣餐的同工，好不好？请你安静你的心，坐下来。这是领圣餐分别为圣的时刻。好，我们先来唱这首《宝贵十架》。好，请起立。先领完圣餐，下去拿手包。耶稣，我感谢你，你的身体为我而生，带我出黑暗，进入光明国度，使我再次能看见。主耶稣。主耶稣，我感谢你，你的宝血为我而流，宝贵十架上医治恩典永留，使我完全的自由。宝贵十架的大能赐我生命，主耶稣，我匍匐敬拜你。宝贵十架的人，是你所立的约，你的爱永远不会改变。再次，我们从头来。主耶稣，我感谢你。思想神的恩典、神的救赎、神的永生、神的宝血亲自的洁净为我而生，带我出黑暗，进入光明国度，使我再次能看见。主耶稣，我感谢你，你的
告。主的宝血何等的尊贵，何等的荣耀！主在十字架上为你所舍的一切，他对你的爱永不改变。求主再一次用他的宝血涂抹我们的过犯，涂抹我们的无知，涂抹我们的无能，涂抹我们一切的不义，单单的仰望主的荣耀。好吧，在这段时间，我们跟主来祷告。主，我们再次来到你的面前，今天要分饼、分杯。谢谢你在十字架上为我们所舍的一切，谢谢你还愿意拣选我们这些无能、无知、身上带有罪跟不义的人，来到你的施恩宝座前。愿主你再一次用你的宝血洁净我们。我们本不能靠近你，但是主，你在十字架上为我们所舍的一切，我们定当顺服。愿主再一次的洁净我们，也谢谢你的宝血为我们承担了这一切。此时此刻，我们要分饼、分杯，主你再一次的赦免我们所犯的一切老我过犯，让我们真正成为一位真基督徒。愿主与我们同在，感谢、荣耀、爱戴、权柄、尊贵，都归给在宝座上的主。这样的祈求祷告，奉耶稣基督的名祷告。我们要一起来攻读一段圣经，你可以翻圣经，也可以看投影片。在新约的哥林多前书11章23到29节，新约的哥林多前书11章23到29节。翻到后，我们一起齐声来念这一段圣经，一起齐声来攻读这一段圣经。来，请。我当日传给你们的，原是从主领受的，就是主耶稣被卖的那一夜，拿起饼来，祝谢了，就拨开，说：“这是我的身体，为你们舍的，你们应当如此行，为的是纪念我。”饭后也照样拿起杯来，说：“这杯是用我的血所立的新约，你们每逢喝的时候，要如此行，为的是纪念我。你们每逢吃这饼、喝这杯，是表明主的死，直等到他来。所以无论何人不按理吃主的饼、喝主的杯，就是干犯主的身、主的血了。人应当自己省察，然后吃这饼、喝这杯，因为人吃喝若不分辨是主的身体，就是吃喝自己的罪了。Amen。28节这边讲到，人应当自己省察，然后吃这饼、喝这杯。当耶稣基督跟这些使徒、门徒
在最后的晚餐所告诉我们的话，你当思想，我们不配的来到他的施恩宝座前，乃是主耶稣用重价赎回我们，那是何等的尊贵，何等的宝贵！好的，来思想主在十字架上为你所承担的一切，那钉痕手，那肋骨的血与水，乃是再一次的要洁净。愿神保守我们能够好好的省察自己之后，再来领这饼，喝这杯，好不好？在这个时候，就请你还没有受洗的弟兄姊妹，请你先行坐下。好，我们请服侍的同工。这是主的身体，为你我而舍，你们当如此行，为的是纪念我。好，我们现在开始分饼，请你拿到饼之后，继续跟主来祷告。
在场的弟兄姐妹还有没有受洗没有领到？好，我们请高乐言董事为我们来祷告。慈悲的父神，我们在你的主日和美好的早晨，我们来领受你的圣餐，我们来领受你的饼，就好像分享你的身体，我们也感受你在我们的当中。我们弟兄姊妹怀着敬虔的心情，在你的面前，求主你舍弃我们过去一年所背的重担、所背的劳苦、所背的过错，求主用分享你的身体，除去我们去年所做的一切不得你喜悦的事情，也求主你悦纳我们过去一年在你面前所摆上的。我们在今天早晨主日领受你的圣餐，求主透过你的身体赐下我们更新的灵，让我们健康的来走今年的主路。父神，我们恭敬的摆上我们的祷告，是奉你的圣名。我们一起来存谦卑的心来领受主的饼。这是主的宝血，为你们而舍。主要赐给我们一个新心与新的灵，并我们立下新约。你们当如此行，为的是纪念我。好，我们现在来分杯，请你拿到杯之后，也跟主来祷告。在场有没有受洗的弟兄姐妹还没有拿到杯的？好，我们请蔡金莹执事带我们祷告。我们所爱的父神，我们谢谢你，谢谢你在十字架上为我们舍命，为的是留下你的宝血
来洁净我们每一个人的心。主啊，我们真的再一次的在你面前来思想自己的过犯。主啊，我们感谢你这样无条件的饶恕我们所有的过错。愿我们也能够学习你那饶恕人的样式、谦卑的样式。我们再一次的能够因为单单的相信你，能够得着你的永生的盼望，而且能够把你的爱彰显在世人当中。感谢主，我们喝下这杯的时候，愿你赐给我们每一个人更加洁净的心智，都能够来更加行出你的样式来。感谢主，这样祷告，奉主耶稣基督名求。一起来领用这杯。好，我们再来唱一次《宝贵十架》。我们收杯的时候，我们再来唱这首《宝贵十架》。主耶稣，我感谢你。主是的，我们向你献上感谢，让我们再一次靠着主你的宝血，我们得以洁净。谢谢你还愿意拣选我们来成为你的儿女，成为你的门徒。愿主你继续保守我们，让我们能够过分别为圣的基督徒的生活，也让我们能够重新得力，更新我们的生命。愿将荣耀、爱戴、权柄、尊贵都归给在宝座上的主。这样的祈求祷告，奉耶稣基督的名祷告。好，弟兄姊妹，请坐。今天第一次来到我们的当中的，起立起立。第一次来到我们当中的起立。好，我们来唱我们的迎新歌，请我们弟兄姊妹起立，来请。愿主的爱和慈爱与你同在，愿主的灵时时围绕，恩典降下，赐福于你，平安喜乐，天天充满你，愿主的恩。爱与你同在。
翻开我们的圣经。我们早上要读2处的经文，第一处是在罗马书的12章第1节到第2节，第二处的圣经是在哥罗西书的3章5到11节。好，在我们读圣经之前，我们要念我们的使徒信经。好，请我们一起开口来念，来请。我信上帝全能的父，创造天地的主。我信我主耶稣基督，上帝的独生子。因圣灵感孕，由童贞女玛利亚所生，在本六比拉多手下受难，被钉于十字架，受死，埋葬，将在阴间，第3天从死人中复活，升天，坐在全能父上帝的右边，将来必从那里降临，审判活人死人。我信圣灵，我信圣而公之教会。我信圣徒相通，我信罪的赦免，我信身体复活，我信永生。阿门。好，请我们一起开口来读我们的圣经，罗马书第12章第1节到第2节，都翻到了吗？好，都翻到了，请我们一起开口来读，来请。所以弟兄们，我以神的慈悲劝你们。将身体献上，当作活祭，是圣洁的，是神所喜悦的。你们如此侍奉，乃是理所当然的。不要效法这个世界，只要心意更新而变化，叫你们查验何为神的善良、纯全、可喜悦的旨意。好，第2处的圣经是在哥罗西书3章5到11节。好，都翻到了，请我们一起开口来念，来请。所以要致使你们在地上的肢体，就如淫乱、污秽、邪情、恶欲和贪婪就与爱偶像一样。因为这些事，神的愤怒必临到那悖逆之子。当你们在这些事中活着的时候，也曾这样行过。但你们要弃绝这一切的事，以及恼恨、愤怒、恶毒、毁谤，并口中污秽的言语。不要彼此说谎，因为你们已经脱去旧人和旧人的行为，换上了新人。这新人在知识上渐渐更新，正如照他主的形象。在此并不分希腊人、犹太人和受割礼的、未受割礼的、化外人、西古提人、为奴的、自主的，唯有基督是包括一切，又住在个人之内。好，早上牧师要我们分享的正道题目是更新教会，请我们早上用领受的心来领受早上的正道。哈利路亚！新年快乐，福杯满溢，身体健康，蒙恩祝福。你们在新的一年有没有体重增长的？好，上个感谢神哦，好不好？我们还是跟你旁边说，耶稣爱你，我也爱你。Amen。
Amen。好，新朋友，欢迎你们来教会哦。我相信你选择最正确的就是来到教会 ，Amen。今天好像蛮多位的新朋友，对不对？感谢神哦，愿神带领这些新朋友的家庭，你的事业、你的学业，因为你拣选了这位又真又活的神 ，Amen。愿神祝福你们。感谢神，上个礼拜的正道主题是什么？出埃及记。上个礼拜传道讲什么？我是。耶稣基督说，在开撒利亚腓立比问彼得说：“你说我是谁？”回应了，在旧约出埃及记 ，I am who I am， 他是自由拥有的神。所以神在你的生命里面，不单只是你信仰的主，更是要成为你生命的主 ，Amen。因为每一个弟兄姐妹当你来到神的施恩宝座前，很重要的就是要将自己献上活祭。刚才我们所念的罗马书12章1节所说的，当将你自己身体献上，当作活祭。那个活祭乃是要将你自己里面的生命倒空出来，让神在你的生命里面做王、掌王权 ，Amen。这很重要。我们前几个礼拜讲到了健康的教会、合一教会，今天我们要继续来分享更新教会。刚才念的2处圣经经节都有提到更新2个字。很多人在问，当受洗的那一刻是不是就更新了？未必，因为基督徒的生活是直到你见主面为止，你都要活出耶稣基督的样式 ，Amen。受洗并不一定代表你能够进天堂，因为不是喊主啊主的人，马太福音7章20节都能够进入天国。然而更重要的乃是遵行神的旨意。你不只是要遵行神的旨意，你还要成为一个行道的人 ，Amen。这样子你才会被主提去，你才会进入那乐园，才会进入那耶稣为你预备的那永生的地方。很多人说我受洗了，我很虔诚，我该做的都做了，但是耶稣在4福音里面提到的非常明白，不是你做了这些就能够你拿到了保证，不是。一个基督徒的生命乃是经过一生的淬炼、一生的试验、一生的追随、一生的更新、一生的建造 ，Amen。所以再次你要思想，你要成为一个真以色列人、真基督徒，那是必须经过你自己生命的再一次的更新 ，Amen。这个是很重要的。所以今天我们要来为大家来再一次来思考，什么叫做更新？既然我们在圣经里面有提到更新，我们就要知道这更新的意义，乃是让我们能够再一次的活出耶稣基督的样式 ，Amen。也让我们能够看见我们的生命里面有这位主。刚才我们所祷告的里面，我们是无能的，我们是无知的，我们是不配的。你的知识是有限的，你的能力是有限的，你的智慧是有限的，但是耶稣基督却要将他的全人、全心、全意赐在你的生命里面 ，Amen。这就是让你成为一个新造的人。哈利路亚！一起说哈利路亚！所以不只是改变我们的外表，也是要开始从你内心的本性。从前可能很诡诈，现在可能你要成为一个诚实的人。从前你可能很自私，现在你可能要变得有爱心。从前你是相恶的，但是你现在要向善，常常的认罪悔改，反省自己，到神的十字架面前，再一次的求神用他的宝血来遮盖洁净你。哈利路亚！这是更新的意义。
所以弟兄姊妹们，我再一次的说，不是你领饼领杯受洗，你就一定进入了天国。更重要的是，你要成为一个真基督徒。Amen。那个临门一脚，乃是在于你自己跟主的关系。Amen。再一次的，让我们知道，我们的教会要成为一个更新的教会。Amen。让我们在更新里面，你我是有份的。跟旁边讲，你我是有份的。你我是有份的。Amen。我们可以举出很多的理由，虽然有一句话江山易改，但是你必须开始承认，当你相信耶稣的时候，这句话要从你的生命里面挪走。Amen。还有一句话，猪迁到北京，牧师不能改猪吗？牛看到北京、北京、马西古也是牛，但是从这一句话，从你的生命里面移走。Amen。Amen。一个真正的基督徒是开始要靠着耶稣基督来操练你属灵的生命，以致让你的生命能够不断的更新与变化。Amen。罗马书12章2节这边讲到，不要效法这个世界，只要心意更新而变化，叫你察验何为神的善良、纯全、可喜悦的旨意。第一个，我们提到不要效法这个世界，一起来讲，不要效法这个世界。不要效法这个世界，乃是让你的思想能够更新。Amen。开始让自己的思想能够更新，开始让自己的思想能够跟耶稣基督的思想是一样的。很多时候我们走在神的面前，很多时候我们按着我们自己祷告的心意，很多时候我们按照我们自己的想法来为神工作。弟兄姊妹，停止，开始求神四周安营，求神差派天使天兵来引导你。Amen。而不是你在引导神。很多时候你在引导神。上个礼拜传道所讲的我是，就是让你谦卑的退到神的后面来，跟随神的脚步，看见神的慈悲，看见神的怜悯，看见神的爱，看见神有恩典有荣耀，并且不轻易发怒。哈利路亚。这弟兄姊妹，开始改变你的思想。很多时候我们是按照我们自己的想法在为神工作，不对的。开始让神来引领你的生命，然后进入与合而为一的同在。Amen。这个是最重要的。所以在路加福音3章8节9节这边提到，新约路加福音3章8节这边9节提到，你们要结出果子来，与悔改的心相称。不要自己心里说，有亚伯拉罕为我们的祖宗。我告诉你们，神能从这些石头中给亚伯拉罕兴起子孙来。现在斧子已经放在树根上，凡不结好果子的树，就砍下来丢在火里。Amen。神耶稣在这边说到，凡不结好果子的树，就什么？砍下来也就算了，还要丢在哪里？火坑里面。这是何等的审判！各位弟兄姊妹，你开始要愿意为自己道成肉身。你要知道，神在每一个阶段对你都有不同的操练。你愿意开始道成肉身吗？你愿意开始为自己道成肉身吗？一起说 Amen。学习耶稣的样式，你看见没有？不要觉得教会是你的遮盖。乃是这边讲到了，不要自己心里说亚伯拉罕为我们的祖宗，我就一定得救了。No， 没有这回事。重点是在于这个斧子放在这个树根上，当这个根一砍掉的时候，全部都消失了，而且要丢在火里。这就是耶稣的审判，这就是神要带给你的审判。所以今天开始让自己的那个思想能够开始去更新，不要再用自己的想法、自己的判断。自己的很有智慧的、很理性的也好，很感性的也好，来想象这位神。不是的，记住，当法利赛人跟撒都该人去询问耶稣的时候，
他是亚伯拉罕的神。有没有复活的事的时候，他是亚伯拉罕的神，以撒的神，雅各的神。雅各后来改名叫以色列，也就是我们这位耶稣基督是又真又活的神。Amen。你的气息，你躺着，你的睡觉，诗篇3篇提到，你躺着，你睡觉，耶和华我们的神都保佑着你。Amen。所以弟兄姊妹，开始将你的思想挪走，否则斧头已经在树根了。那个审判是很快的，那个审判将你砍下之后，再丢在火里。所以改变、更新自己的思想，让自己能够成为一个不要效法世界的人。这个世界会毁灭。很多人说，今年5月21号世界末日，也有人讲明年12月1号是世界末日。我希望下一秒就是世界末日。为什么？那叫好的无比。因为我们一切的劳苦重担，一切的愁烦，都交给了主。Amen。对于那些不重要。这一次我们去中国大陆广州，20年前，牧师去中国大陆，20年前我就进去了。当我在上化妆室的时候是没有门的。那个时候20年前，中国大陆还相当的贫穷。但是当我这次去广州，跟那位传道人见面的时候，第一件事是从1楼爬到7楼，没有电梯，也就算了，还要扛着我们2个沉重的行李，衣服很多。到他家之后，只有沙发椅，空土四壁。我又想要上厕所，我想要进化妆间，进去看没有门，怎么办？后来只有一个布，我看那布是挂在那上面，我把布放下来，但是很尴尬啊。我那时候跟主说：“主啊，敬轩园林教会的弟兄姊妹好幸福，你们不阿们吗？”我开始改变我自己的思想。一个广州才办完亚运的一个大都市，这样的一对传道人，在广州牧会，几乎什么都没有，一个瓦斯炉，生锈的铁片，厚了又厚，你可以拔下来的那种瓦斯炉，开了你会不会怕爆炸漏气？当天我们就直接隔天带他去买瓦斯炉新的奉献给他。我的思想在更新，弟兄姊妹们，我们能够坐在这边，共同来聚会，乃是神的恩典够你用 ，Amen。乃是神用他那最重价的保险将你赎回。你当应该彼此思想，神的恩典够你用。后来晚上要睡觉，满以为可以睡得很好，没想到与大自然同睡，没有门的睡觉，门关不起来，前后都关不起来，就一张床。还好，感谢神有蚊帐，我们两口子又不习惯蚊帐，然后感谢神，就在那2天，牧师在中国大陆睡得最好的几天，就在广州。我们可以发现，全世界各地都有不同的基督徒，
一样在为主工作。然而，你认为耶稣基督是什么样的一位神，在你的生命里面？所以弟兄姊妹，开始让自己安静在神的面前，开始让自己有更多的想法的时候挪走，求神掌管你的心思意念 ，Amen。约翰一书2章15节、16节、17节，新约约翰一书2章15节、16节、17节。不要爱世界和世界上的事，人若爱世界，爱父的心就不在它里面了。因为凡世界上的事，就像肉体的情欲、眼目的情欲，并今生的骄傲，都不是从父来的，乃是从世界来的。这世界和其上的情欲都要过去，唯独遵行神旨意的是永远长存的。Amen。约翰一书2章16节这边讲到，凡世上的事，就像肉体的情欲、眼目的情欲，并今生的骄傲，都不是从父来的，乃是从什么？世界来的。所以弟兄姊妹，开始让自己的思想能够更新，开始让自己的思想认为不重要，开始让那个认为挪走，差不多挪走。上次我已经提到，很多弟兄姐妹，我们不可以差不多的，不要过差不多的先生小姐的生活，乃是过一个实实在在的生活 ，Amen。也不要再说再说的生活，绝对不要再过再说先生、再说小姐的生活 ，Amen。开始在今年定义，让自己可以成为一个思想跟耶稣基督合而为一的真基督徒，哈利路亚。所以那个世界上的肉体的情欲、眼目的情欲、今生的骄傲，通通要从你的生命里面挪走 ，Amen。乃是从你的思想开始挪走 ，Amen。特别是弟兄姊妹，很多时候你会落入了撒旦的试探，那个时候不用跟撒旦讨价还价，只有请撒旦走开 ，Amen。跟撒旦是不用客气的，跟撒旦是不需要妥协的。跟魔鬼是不要说好话的，只要将你的赞美跟造就的完全的献上活祭，献给耶稣基督 ，Amen。归荣耀给上帝 ，Amen。这才是上帝要做的。所以你看看17节，这世上和其上的情欲都要过去，唯独遵行什么？神的旨意是永远长存的 ，Amen。开始改变自己的思想，开始成为教会的同工，成为弟兄姊妹合一的同工，成为弟兄姊妹合一思想的同工，让我们能够一同进入那恩典的同在 ，Amen。所以弟兄姊妹，我们是有福的，同样是传道人，同样过的是传道人的生活，但是他们却是如此的在传福音。然而扪心自问我们自己，我们今天上帝给我们这些丰盛的恩典是何等的宝贵，因为神爱你 ，Amen。跟旁边讲，因为神爱我们，因为神爱我们 ，Amen。再来第二个，只要心意更新而变化。第二个，你的行为要更新。什么叫做行为要更新？我们先再一次再来念哥罗西书3章5到11节，我们再来念一遍。哥罗西书3章5到11节。好，我们再来念这一段圣经章节。你的行为要更新，来一起来念，请。所以要治死你们在地上的肢体，就如淫乱、污秽、邪情、恶欲和贪婪就与拜偶像一样。因这些事，神的愤怒必临到那悖逆之子。当你们在这些事中活着的时候，也曾这样行过。
但现在你们要去绝这一切的事，以及恼恨、愤怒、恶毒、毁谤，并口中污秽的言语，不要彼此说谎，因你们已经脱去旧人和旧人的行为，穿上了新人。这新人在知识上渐渐更新，正如照他主的形象。在此并不分希利亚人、犹太人、受割礼的、未受割礼的、外希古提人、为奴的、自主的，唯有基督是包括一切，又住在个人之内。Amen。保罗跟哥罗西教会所讲的，这个时候他讲的，你们这些行为，我们为了。在这边你可以看到，保罗列出了11种应该从生命中去除的跟对付的事情。保罗说要治死，这是一个命令的语气，没有可以商量的。当神命令你的时候，是没有可以商量的。跟旁边讲，没有的商量的。这11种应当除去的事分为2类，一类是属于地上肢体的败坏，就是身体不好的情欲；第2类是属于救人的软弱。所以总共你刚才念的圣经里面有11种是不要在你生命里面的，而且要在身体上要致死的。所以有一件事你一定要查验，常常的查验，看你的生命里面有没有破口。你的生命有没有生锈了？然后不要让自己的生命越来离神越来越远。所以第2个，开始让你的行为更新。你的行为更新很简单，叫你爱仇敌，你要不要爱仇敌？嘴巴要，心里却什么？见面的时候故意装作没有看到你，你的行为依旧没有改变。团契的时候，你只喜欢跟你喜欢的人在一起，你的行为依旧没有改变。来教会的时候，你只做自己喜欢的事，你的行为依旧没有改变。重点是在于开始让自己的行为改变。上帝每一句话都跟你说的非常清楚，非常明白，也就是开始在你的行为里面要更新。让你的行为跟你的心里面是一致的 ，Amen。那来叫做心口合一。跟旁边讲，要心口合一。如果你来教会只是应付，我告诉各位弟兄姊妹，你会很辛苦的，你会相当辛苦的。来教会不是应付。当我看到你，嗨，佑林兄平安，那乃是充满了喜乐与平安来问候你的 ，Amen。看到某某人，跟旁边讲，拜托姐。难道你跟我是仇敌吗？万万不是，你跟我乃是肢体，你跟我乃是弟兄姐妹 ，Amen，Amen。所以在你的行为开始去更新，因为这是保罗所赐下的命令，要致死，要致死，一起来念，要致死。在你地上的肢体，然后第10节讲到穿上了新人，这新人在知识上要渐渐的更新，正如照他主的什么形象。基督徒要有好的行为 ，Amen。好的行为乃是你愿意尽心尽力尽意尽性爱主你的神，其次也相反，就是爱人如己。感谢神为你承担了痰。圣经讲叫吐沫，说实在一点，那就是人的痰吐在耶稣的身上，他的荆棘编一个套在了耶稣的头上，你都要感谢神。甚至他为你披上的那破衣，都是耶稣基督为你承担了这所有的一切。然而你的行为却有时候如1/1000、1/1000、100%，你都做不到耶稣基督的样式。你不可以再说你自己是基督徒，好好的去反省，好好的去认罪，好好的去悔改。一个真有基督的行为，乃是听了之后，不管你听什么，不管你看什么，不管你做什么，乃是要有耶稣的样式。Amen，Amen。我们去年讲到礼貌，今年讲到我们要礼貌。弟兄姊妹，我们做到了吗？还是你看到他不高兴哦，我装作没看到你？现在跟你旁边找不认识的人，跟他说平安。
加拉太书新约，感谢神，感谢神。每位弟兄姊妹，你的行为都要有耶稣的样式 ，Amen。1/1000也好，1/1000也好，100%也好，乃是神要彰显他的荣耀 ，Amen。加拉太书6章7节到8节，新约加拉太书6章7节到8节。来，一起来念，来，请不要自欺，神是轻慢不得的。人种的是什么，收的也是什么。顺着情欲撒种的，必从情欲收败坏；顺着圣灵撒种的，必从圣灵收永。弟兄姊妹，你种的是什么，你得的就是什么。Amen。你顺着神的旨意，你顺着圣灵来撒种，必从圣灵收什么？永生。你从情欲撒种的，你必从你自己的情欲收，不是永生，乃叫做败坏。所以弟兄姊妹，不要欺骗神，神是不得欺骗的。Amen。开始让自己的行为可以更新自己的行为，让自己不论在做卧所做的每一件事，都知道为的乃是荣耀神 ，Amen。你所做的乃是为了荣耀神，不是荣耀你自己。所以开始让自己的行为可以更新 ，Amen。以弗所书新约以弗所书4章30节到32节，新约以弗所书4章30节到32节。好，翻到以后我们一起来念，来，请。不要叫神的圣灵担忧，你们原是受了他的印记，等候得赎的日子来到。一切苦毒、恼恨、愤怒、嚷闹、毁谤，并一切的恶毒，都当从你们中间除掉，并要以恩慈相待，存怜悯的心，彼此饶恕，正如基督只在基督里饶恕了你们一样。Amen。所有的一切苦毒、恼恨、愤怒、嚷闹、毁谤，并一切的恶毒，都当从我们的中间除掉。一起说哈利路亚 ，Amen。Amen。那些不是属你的，因为我们要用恩慈相待，我们要存怜悯的心，彼此的饶恕。这就是开始让你自己的行为可以改变 ，Amen。Amen。让你的行为开始去更新。当你真的是成为基督徒之后，你就会看到当初的这些门徒跟着耶稣的时候，看见耶稣做的时候，他们有质疑，他们一开始有质疑，但是当耶稣升天之后，在3天4后复活降到世上的时候，门徒们那个时候才恍然大悟，门徒们那个时候才清楚明白，耶稣基督所说的乃是为了当时门徒们那些跟随门徒们的改变。所以弟兄姊妹，再一次不要让自己，更不要让神的圣灵担忧，因为我们原是受了他的印记，乃是要等候救赎的日子来到。Amen。所以哥罗西书3章10节讲到，你的知识要渐渐的更新，而且正如照他主的形象。Amen。所以在这边告诉各位弟兄姊妹，你要有如主的形象，开始更新，教会也要更新，也就是你也是属于教会，你也要知道我们是属于教会的 ，Amen。我们在这个里面，我们要共同一起来，为了更新这件事情，让神的灵充满在我们的里面 ，Amen。Amen。所以弟兄姊妹，不分11节讲到，不分你我，不分彼此，乃是我们共同有个目标，就是让我们自己可以成为一个生命更新的基督徒 ，Amen。跟他们讲，生命要更新。第三个，你的话语要更新，你的话语要更新，一起来讲，话语要更新。我时常在讲多说造就人的话。什么叫做多说造就人的话？当你们在小组聚会里面，
当我们弟兄姊妹与弟兄姊妹分享的时候，请你多说造就人的话，让我们知道，唯独造就。很多弟兄姊妹口中所说出的都是什么负面的，请你开始从你的话语里面开始改变。我们身为一个基督徒，乃是要让自己的话语上面是得着造就的 ，Amen。以弗所书4章29节，以弗所书4章29节，污秽的言语一句不可出，只要随时说造就人的好话，叫听见的人得益处。再一次，一起来念，来，请。污秽的言语一句不可出口，只要随时说造就人的好话，叫听见的人得益处。弟兄姊妹们，口中不要说出污秽的话 ，Amen，Amen。这边讲了污秽的言语，一句不可什么出口，只要随时开始说造就人的话，开始让自己能够知道什么叫做查验何为神的善良、纯全、可喜悦的旨意，也就是在你的话语上开始更新，不要批评论断。跟旁边讲，不要批评论断，不要抵挡。Amen。你一定要开始学会，在你们的造就里面开始看见神的话是有能力的。路加福音1章37节讲到，因为出于神的话，没有一句不带能力的，只有神的话是有能力的。Amen。神的话是大有能力的。哈利路亚。神的话要来亲自的造就你。弟兄姊妹，定义让今年你自己的话语开始要改变，从你口中所说出来的，弟兄姊妹在里面就用圣经的话语来造就他，在主里面就用圣经的话来彼此造就 ，Amen。不要说太多，就是用圣经的话来彼此造就，这个是很重要的。但是有时候我们却多说多什么错，然后越扯越远。然后都偏离了什么正题，所以定义今年让自己的话语更新。凡是看见耶稣的话，你就要在耶稣的话语上亲自的造就，亲自的造就 ，Amen。那时候你就能够查验何为神的良善、纯全、可喜悦的旨意。很多时候我们的话语都是负面的，啊，不可能呐，那个叫做不可能呐。而且，弟兄姊妹，牧师从去年一直讲到现在为止，开始看见自己眼中的梁木吧，不要老是去看见别人的刺。开始。对于这边的论断、批评，我要奉耶稣的名，完全的砍断 ，Amen。我们是彼此造就的，我们都不完全，我们彼此用恩赐来服侍。万物的结局近了，我们要成为百般的好管家，各尽其职，各为肢体，联合在这主灵宫上面。然后才能够为主摆上，让自己能够成为合神心意的基督徒 ，Amen，Amen。所以调整你的话语好吗？调整你的话语，让你的话语是合神心意的，口说出就是造就人的话 ，Amen。口说出就是圣经的话，口说出就是神的话，口说出就是容神益人的话 ，Amen。跟旁边讲，要容神益人。青少年们，特别不要再随便讲白圈，你们的口中要洁净。我特别提醒青少年们，你们的样式将成为耶稣基督的样式 ，Amen。很多时候，不要再受世界的污染，那些话语不是神所喜悦的。弟兄姊妹们，我们也要注意，当你怒气的时候，
中不要说出气话，跟旁边讲，不要说出气话。那乃是不能够容神一人的 ，Amen。最后一个，生命的更新，一起来讲生命的更新。罗马书12章2节，不要效法这个世界，只要心意更新而变化，叫你们查验何为神的善良、纯全、可喜悦的旨意，也就是你生命的更新。Amen。生命的更新乃是从神而来，亲自的更新你。基督徒的生命也是需要时常更新的，时常开始检查自己。你不是活在一个没有影响的世界环境中，但是有些像那些细菌般扩散的很快的那些不属神的东西，很容易影响你的生命。但是这个时候，请你不要给罪留任何一点地步 ，Amen，Amen， 不可以给罪留任何一点地步，因为那会像铁锈一样的马上的腐蚀。保罗告诉我们，你受洗之后，你要开始认清自己真正的身份 ，Amen。很多人信主了30年，感谢神；很多人信主了20年，感谢神；很多人只信主了几个月，感谢神。但是最重要的是，你有没有遵行上帝的旨意 ，Amen。你有没有行在主的道中？你有没有遵行主的话语？你有没有让你的生命愿意交托给主？你有没有让你自己时时刻刻是成为合神心意的器皿 ？Amen。所以弟兄姊妹们，不是做基督徒，乃是成为一个真基督徒 ，Amen。你不是坐在这边就叫做基督徒，你不是来聚会就叫做基督徒，你不是11当那就叫做基督徒，你不是来祷告会就叫基督徒。你不是来守着任何的法律就叫做基督徒，乃是要遵行神的旨意的人才叫做真基督徒 ，Amen。所以你的生命开始去更新吧，生命开始与神合为一，开始让自己打开里面，看别人少看一点，看自己多看一点。我时常勉励我们全家的人，我们全家3位，我说少看别人一点点，多看你自己一点点。你外表如何的光鲜耀丽，还不如你内在的充实丰富 ，Amen。所以弟兄姊妹，开始让自己的生命可以更新。这边讲到你要开始披戴基督，跟旁边讲披戴基督。在新生命里面，在新的规律行事为人，站在新的地位上来侍奉神，活出基督生命的意义。Amen。保罗最后讲的，该跑的路我什么跑了，当守的道我守住了，我要该离开这世上的时候，交电的时候已经来到了。弟兄姊妹，试问在座的每一位，包括我，多少人能够讲这句话？但是保罗却可以要得着上帝荣耀的冠冕 ，Amen。弟兄姊妹，今天你也是一样，你要得着上帝荣耀的冠冕，也就是该守的路你跑了，该守的道你守了。然而现在你毫无愧对的要到上帝的面前去的时候，你愿意将你自己再一次的献上馨香之祭，成为活祭，将你全人全心全意的交给上帝，让你自己的生命能够更新，不再是一个做的基督徒，乃是成为一个看、做、动都能够成为真正的基督徒的时候，你就被神所拣选了 ，Amen。给主一个掌声好吗 ？Amen。一起说哈利路亚！我们听了很多，我们很多的理论，我们很多的学派，我们很多的神学基础，但是很重要的一件事，当你听了、学了、知道了那个理论，乃是要实践出来 ，Amen， 才能够让你里面的生命更新。我在广州，我在大陆有跟各位连线，各位知道吗？所以我知道你们上个礼拜讲什么。
我在广州最后跟他们一个勉励，约翰福音15章，你是真葡萄树，我们是枝子，枝子要被咔嚓咔嚓咔嚓。今天金水兄没有来哦，才会结出很多的什么果子。但是若你不结果子，是被丢在火里的，而且要被剪下来。法利赛人就是如此，撒都该人文士就是如此。再一次的去思想，让自己能够成为一个真基督徒。哥林多后书5章17节，哥林多后书5章17节新约。好，我们一起来念这一段圣经章节。来，请。若有人在基督里，他就是新造的人，旧事已过，都变成新了。当你念这一段圣经的时候，我特别提醒你，你不要拿着这段圣经，觉得你自己的旧事已经过了。或许保罗说这旧事已经过了，但是你的生命不改变，旧事永远不会过。Amen。当你的生命更新的时候，旧事就过了，你就成为新造的人。Amen。原本是自私的人，你开始变成热心；原本是说谎的人，你变成诚实的人；原本是不愿意服侍的人，你变成愿意服侍的人。那就是旧事过了，你就可以成为新造的人。Amen。什么是真葡萄？耶稣基督是真葡萄树，你是一个枝子，而且你是一个野枝子。但是今天你能够连接于真的根上，乃是上帝拣选你，不是你来拣选基督徒。很多人说我拣选这个宗教，我拣选这个信仰，拜托一下，是神拣选你了 ，Amen。你要献上极大的感恩 ，Amen，Amen。所以弟兄姊妹，好好的看见自己的生命，好好的看见自己的生命，自己的生命走到了什么阶段，你很清楚。你的生命走到了什么光景，你很清楚。当神闪黄灯的时候，跟你闪黄灯的时候，你赶快回头吧。但是当神跟你亮红灯的时候，一切为时已晚。但是当神开始亮绿灯的时候，感谢神，你的生命是在神的保守。Amen。所以弟兄姊妹，思想更新，行为更新，还有什么话语更新，最后。让自己的生命能够更新 ，Amen，Amen， 你就会去查验什么是神的善良、纯全、可喜悦的旨意。定义今年让我们教会每一位弟兄姊妹，你都更新起来 ，Amen。感谢主，我们新年前年终大扫除，有没有感觉焕然一新？有没有感觉窗帘是焕然一新的？更新了吗？更新了吗？别的教会跑过来羡慕我们，哈利路亚 ，Amen， 归荣耀给神 ，Amen。这就是更新 ，Amen， 让自己多多的行在神的旨意里面 ，Amen。记住，不要被砍下来，丢在那边，被烧了之外。你还要被践踏，所以心意更新而变化。愿每一位弟兄姊妹在神的眼目中，你们是神的同人 ，Amen。你们成为神的馨香之气，你们可以明白我是，我们可以更清楚明白我是。因为这位神，他是昔在、今在、以后永在的主 ，Amen。让我们真正的、好好的过基督徒的生活，然后重新得力，如鹰展翅上腾 ，Amen，Amen。好，我们一起起立，我们来念最后一段圣经章节。来，请司琴敬拜团。加拉太书
6章14节、15节，加拉太书6章14节、15节，我们一起来攻读这一段圣经。愿这段圣经成为我们的亮光，成为我们的帮助。来，一起齐声来攻读这段圣经。来，请。但我断不以别的夸口，只夸我们主耶稣基督的十字架。因这十字架，就我而论，世界已经钉在十字架上；就世界而论，我已经钉在十字架上。15节。受割礼不受割礼都无要紧，要紧的是做新造的。15节讲到，受割礼不受割礼都无关紧要。现代讲，你受不受洗，都一切不重要了。重要的是在耶稣基督里面明白你受洗的意义。耶稣用水、圣灵和宝血洁净了你一切，让你成为新造的人。哈利路亚，阿门。所以这个是很重要的，更新自己吧，让自己更有神的样式，让自己活出那基督美好的生命，让自己能够追随耶稣的脚步，到耶稣基督的后面来，不要再走在耶稣的前面。你是无能、无权、无份的，知道我们单单的仰望耶稣，我才能够有肉体站在他的十字架面前，仰望这位创始成终的耶稣基督。阿门。所以再一次的思想，让自己的生命更新起来吧，思想更新，行为更新，话语更新，成为一个真基督徒。一起说哈利路亚，荣耀归给神。阿门。给主一个最荣耀的掌声。阿门。一起走来，我们呼求哈利路亚。主，我们同行。我们同行在你面前，以祷告寻求你面。我们专理所有的恶行，定义单单跟随你。属你的子民，就赐下丰盛的心。
的里面去，更新的灵要放在你的生命里面。我们一起喊主之后，开始为自己来祷告，喊3声主之后，我们共同来祷告，请主啊，主啊，主啊，开始一起为自己来祷告。哈利路亚，耶稣，感谢赞美你，求那更新的灵赐福在我们的里面。哈利路亚，耶稣，愿你的恩典充满在我们的里面，主啊，愿你的能力充满在我们的里面。哈利路亚，耶稣，愿更新的灵释放在我们的当中。哈利路亚，耶稣，感谢赞美你。哈利路亚，耶稣，愿你的恩典充满在我们。哈利路亚，耶稣，感谢赞美你，主啊，这个真的充满我们，主啊，让我们能看见你的恩典释放在我们的当中。哈利路亚，耶稣，唯有你是我们的主，你是我们的神。哈利路亚，耶稣，感谢赞美你。哈利路亚，耶稣，让我们能够更新再更新，主啊，让我们能够更新再更新，更新的灵在我们的里面。哈利路亚，感谢赞美你，更新的灵在我们的里面。哈利路亚，耶稣，保守我们的心思意念，让我们心意更新而变化，让我们这个心意更新而变化。谢谢主，感谢赞美你，要充满在我们的里面。哈利路亚，感谢赞美你，谢谢主，哈利路亚，谢谢主，哈利路亚。这你全能的君王，我们欢迎。举起你的双手，再一次呼求主，我们呼求你啊！圣灵充满在我们的里面，更新的灵充满在每位弟兄姊妹里面，让我们更新的基督徒，哈利路亚，耶稣，更新的灵充满弟兄姐妹，你。主要让我们能够心意更新而变化，成为一个新造的人，乃是让我们能够看见那个旧事真正的要过去，才能够成为新造的人。让我们里面更多的主你的灵充满在我们的里面。谢谢你还眷顾我们这一批主啊，在你眼中视为没有用的弟兄姐妹，但是主我们愿在你的眼中将要成为有用的人。因为你亲自来使用我们，也让我们的罪得以赦免，再一次的被主你来更新。感谢赞美你，愿将荣耀归给你，奉耶稣基督的名祷告，阿门。请坐。请预备我们的奉献，我们要用奉献来回应我们的神。请我们一起起立，请奉献同工来到前面。请我们一起起立。